网上关于张凌赫的各类爆料层出不穷，但绝大多数人只看到了表面八卦，却从未知晓事件的完整真相。今天我们抛开网传的碎片化信息，聊聊这位1.9米刘男演员背后那场颠覆大众认知的行业霸凌。先问大家一个问题，手握千万片酬，坐拥顶级流量，粉丝阶级能挤爆整个航站楼的一线男演员，真的有人敢肆意欺辱吗？答案是肯定的，而且是明目张胆的多次施暴。被当众长乖，被揪着头发撞击硬舞，被直接拖拽出房间，这些恶劣的伤害事件全部真实发生在张凌赫身上。率先曝光这一切的是和他合作出演剧集《逐玉》的搭档田曦薇，两人在剧中饰演情侣，戏外也是关系不错的朋友。田曦薇手中握有现场录音文件，还有多位在场工作人员的详细证词。起初他一直选择沉默，不愿将内情公之于众，可看着张凌赫的精神状态、身体状况一日不如一日，他最终还是选择挺身而出。但发生的代价无比沉重，他的社交账号被平台限流，本人遭到不明人士的恐吓威胁，发布的真相内容也被反复删除，多次下架。不聊空泛的猜测和舆论争议，我们直接还原横店酒店事件的完整始末。根据内部知情人士的现场口述，事件发生在今年4月下旬。当天，张凌赫结束剧组拍摄工作，刚回到横店入住的酒店房间，就被几名身着正装的陌生男子强行叫走，并非本人自愿配合。随后，他被带入酒店另一间客房，房门被当场反锁。房间内聚集了7、8个人，涵盖影视公司高层、行业资源投资方，还有多名身份无法核实的陌生人员，气氛十分压抑。很快，现场局面彻底失控，一行人强行要求张凌赫喝酒应酬。考虑到次日清晨有高强度打戏拍摄，为了不耽误剧组进度，保证拍摄效果，张凌赫委婉拒绝了喝酒的要求。这句合理的推辞彻底激怒了在场人员。一位戴眼镜的中年投资方当场翻脸，抬手就狠狠扇了张凌赫一巴掌，巨大的力道让他险些从座椅上摔落。这还没有结束，对方紧接着揪住他的头发，狠狠往茶几上撞击。房间内其他人不仅没有劝阻，反而全程围观起哄。整场冲突里，张凌赫自始至终没有半点反抗。并非他无力挣脱，而是他心里清楚，一旦出手反击，自己辛苦打拼的演艺事业会瞬间崩塌。事后，张凌赫被人直接拖拽出客房，他身上的拍戏戏服沾满酒水污渍，嘴角破损出血，手腕处也留下了清晰的捆绑勒痕。这一幕幕细节都被当天在场的剧组工作人员私下证实，是绝对真实的现场情况。很多人都会疑惑，一线顶流艺人当众被霸凌，为何无人制止，无人追责？答案残酷又现实，没人敢管，也没人有能力管。这场冲突从来不是临时起意的争执，而是一场精心策划、蓄谋已久的针对性打压。抛开舆论传闻，我们用实打实的痕迹和证据，就能看清张凌赫长期遭受打压的真实处境。首先能直观印证一切的就是他肉眼可见的身体变化。很多人好奇，身高1.9米的张凌赫，如今体重仅有110斤，这个数字足以让人触目惊心。今年3月底，张凌赫受邀接受央视专访，镜头里的他面部凹陷，脸颊消瘦，状态异常憔悴。当时不少网友误以为是拍摄角度问题，或是素颜出镜的正常状态，没人往深层原因深究。可后续流出的片场路透彻底推翻了这些片面猜测。画面中，他的手臂纤细干瘪，如同竹竿一般，四肢、膝盖、胳膊上布满大小不一的淤青伤痕。行走时脚步虚浮，身形不稳，整个人看起来虚弱无力。4月底拍摄归卵期间，还出现过令人揪心的一幕，没有任何打戏动作，无需高强度发力的情况下，他2次双腿发软，当场倒地，始终无法自主站起，最后只能依靠演员林允和现场工作人员搀扶离场。事后工作室发文回应，将原因归结为低血糖、腿部抽筋，但结合他的身体数据来看，这个说法根本难以服众。按照健康标准，
1.9米的成年男性，标准体重至少在160斤以上。而张凌赫110斤的体重，对应的 BMI 数值仅为 15.9， 远低于成年人健康体重底线，属于重度营养不良，身体机能早已濒临透支崩溃的边缘。或许有人会说，艺人刻意减重是为了贴合上镜需求。据悉，张凌赫曾为了贴合角色形象，2个月内只食用水煮餐，硬生生减重30斤，将体脂率压制到 10%。要知道，正常成年男性的健康体脂率区间为 15% 至 20%， 他的身体状态早已远超合理减重的范畴。这根本不是艺人自律塑形的结果，而是长期被消耗、被施压的最好证明。镜头无法骗人，反复出现的淤青、不受控制的摔倒、暴瘦脱相的面容，全部都无法用普通拍戏受伤、刻意减脂来解释。酒店施暴事件也绝非个案，这只是众多打压事件中唯一被外人窥见的一次。长期关注他的网友应该记得，今年4月初的高铁站风波，当时张凌赫遭到大量私生饭代拍的围堵贴身拍摄，人群不断推搡拥挤，有人故意上前冲撞他，还有人将手机直接对到他的面部拍摄。监控画面里，他低头隐忍，眉头紧锁，眼眶通红，状态濒临崩溃。当时相关热搜词条刷屏，网友议论纷纷，有人心疼他压力过大，也有人无端吐槽他矫情敏感。但没人知道，这场令人窒息的围堵只是他长期承受的日常骚扰之一。更早的时间线可以追溯到去年，剧组匿名工作人员曾爆料，张凌赫身上的淤青伤痕早已常态化。他经常被莫名约谈，每次约谈结束回到片场，整个人都像被抽走所有力气，沉默寡言，毫无笑意，身上总会新增新的伤痕。剧组所有工作人员都看在眼里，心知肚明，却没人敢于过问，更没人敢于出面帮忙。大家都害怕得罪背后的资本势力，最终被行业封杀，彻底失业。其实不止张凌赫，近2年内与艺人遭遇的系统性骚扰和打压，早已形成灰色产业链。仅2025年1年，就有近20位艺人公开发文，怒斥私生骚扰、业内恶意针对的行为。张彬彬遭遇酒店房间被非法闯入，汪苏泷健身过程被恶意偷拍，张新成高速行车被车辆长期尾随逼停。这些看似是粉丝过激的私生行为，背后时则是有组织、有资本撑腰的灰色产业链。艺人热度越高，流量越大，遭遇的针对性骚扰和打压就越严重。张凌赫之所以被重点针对，核心原因很简单，他爆红出圈，却没有深厚的资本背景兜底。凭借《苍兰诀》爆火之前，张凌赫只是无人问津的小透明演员。剧集出圈后，他一跃成为内娱顶流，手握顶级流量、商业价值、影视资源全面暴涨。可在资本眼中，他从来不是一名踏实演戏的演员，只是一台可以无限收割利益的赚钱机器。资本的操控逻辑十分直白，逼迫艺人接手不想拍的剧本，参加不愿赴约的酒局，配合所有透支身心的变现活动。乖乖听话就能稳住流量和资源，一旦拒绝反抗，就会遭遇全方位的打压、羞辱和消耗。张凌赫的遭遇就是最真实的写照。此前全网刷屏的粉底液将军梗，看似是网友自发的玩梗吐槽，实则也是资本精心策划的舆论剧本。今年3月，有网友吐槽张凌赫妆容厚重，给他取了戏谑的外号。随后还有业内人士发文批评他涂脂抹粉，毫无男演员风骨，一时间全网嘲讽声四起。梳理时间线就能发现猫腻，这场全网抹黑风波恰好发生在官媒央视发文盛赞竹玉剧集文化内核之后，刚被官方平台认可夸赞，转眼就被全网群嘲抹黑。舆论风向很快又再度反转，大批通稿开始心疼他身形暴瘦，拍戏辛苦，完成先踩后捧的2次热搜收割。全程下来，张凌赫始终保持沉默，没有一句辩解，没有一次发声。他的高光成绩、憔悴状态、沉默隐忍，全都沦为了资本操控舆论、收割热度的工具。看似风光的顶流身份，实则连自己的形象、口碑、状态都无法自主掌控。很多人疑惑，艺人遭遇不公对待，有合同、
有法律，为何不维权、不反击？这正是内娱资本最可怕的规则。绝大多数爆红艺人的经纪合同中都隐藏着严苛的对赌协议。公司前期投入巨额资源包装艺人，要求艺人必须在规定期限内创造数倍的收益回报。一旦无法完成业绩目标，就要承担巨额赔偿。即便打官司维权，漫长的诉讼过程也会彻底消耗艺人的演艺生涯，最终落得被雪藏、被行业封杀的结局。这就是资本的闭环套路：先倾尽资源，把普通人捧成顶流，再用合同和利益牢牢套住艺人。但凡敢于反抗，就彻底摧毁其事业。而冒险曝光这一切的田曦薇，也绝非一时冲动。他和张凌赫算不上深度挚友，却是片场最懂他处境、最能看穿他异常的人。2023年爱奇艺尖叫之夜，两人首次正式同框，后续合作拍摄《逐玉》，戏内是默契情侣，戏外也成为相处融洽的好友。田曦薇性格开朗外向，大大咧咧，内敛沉闷的张凌赫刚好和他互补，私下两人会经常聚餐聊天，互相串门。剧组人员透露，张凌赫陷入情绪低谷、状态低迷时，田曦薇是为数不多能让他展露笑容的人。也正因如此，他最先发现了张凌赫的异常。他很早就发现张凌赫身上频繁出现不明淤青，每次被问及缘由，都只会用拍戏磕碰敷衍搪塞。说话时眼神躲闪，不敢对视，肢体也会不自觉颤抖，状态十分反常。田曦薇早已心生怀疑，只是一直没有实质性证据。直到4月酒店事件当晚，他途经酒店走廊，无意间听到房间内传出物品砸碎的声响，还有压抑的闷哼声，瞬间认出是张凌赫的声音。他悄悄靠近门缝，录下了房间内的完整现场声音。后续他又多方联络，找到多位在场工作人员核实细节，完整拼凑出事件的时间、地点、涉事人员和全过程。他清清楚楚知晓曝光真相的后果，会被限流、被威胁、被网暴，甚至影响自己的演艺事业，但他还是选择了挺身而出。如今事件被压制，热度被抹去，可真实的伤害永远无法掩盖。1.9米的挺拔身形被消耗到仅剩110斤，片场虚弱倒地，无力起身，当众被长官揪发、拖拽羞辱。这些遭遇放在普通人身上是确凿的故意伤害案件，可放在内娱艺人身上就被包装成了行业潜规则，艺人必经磨砺。当下2025年，国家已正式出台《影视行业劳动保护条例》，文娱行业综合治理10条，不断完善行业规则，整治内娱乱象，行业环境正在逐步改善。我们普通人或许无法直接撼动资本格局，但可以拒绝成为资本操控舆论的工具。不盲从刻意带节奏的舆论剧本，不参与跟风抹黑或刻意共情的流量狂欢，不把艺人当成供人消遣的娱乐消费品。在真相被掩盖、不公被漠视的时候，多一份质疑，多一份关注，多一次转发，就能让更多人看见内娱真实的乱象。近期周深因多年付出被轻视一事登顶热搜，多日热度居高不下，引发全网网友心疼。面对这场风波，周深本人及工作室始终保持沉默，未发布任何动态回应。反观普通人遭遇类似不公，大多会忍不住发文辩解、宣泄委屈、正面回击。可34岁的周深选择独自扛下所有无端委屈，全程静默处事。很多人为此不解，甚至觉得他太过软弱，为何不站出来直面争议，为自己发声？其实全网等待的态度，恰恰是对方精心布置的舆论陷阱。周深的沉默从来不是懦弱，而是最清醒的顶级智慧。倘若他此刻下场，无论愤怒控诉、委屈自证，还是含蓄表态，都会彻底落入对方的圈套。幕后造势者想要的从来不是厘清是非，而是这场争议带来的海量流量与舆论热度。只要周深开口回应，就会被拉扯进无休止的舆论混战中，不仅免费为对方输送热度，更会拉低自己的格局，与消耗自己的人纠缠内耗。这场舆论风波完美印证了心理学上的煤气灯效应。网上流传的万字长文，通篇以对不起周深，我更喜欢梁博、王菲这类话术博眼球，
表面是致歉，实则满是居高临下的傲慢，隐性贬低周深的价值，抹杀他的过往付出。面对这种刻意打压与道德绑架，越是急于辩解，细数自己当年的雪中送炭，就越像渴求他人认可的委屈孩童。所有真诚的澄清与愤怒都会被曲解为无能狂怒，对方还会轻飘飘以个人审美偏好为由搪塞，最终只会让自己深陷内耗，满心内伤。正因看透这一切，周深选择开启静音模式，彻底无视纷争，屏蔽杂音。成年人世界里最顶级的蔑视，从来不是愤怒对峙，而是全然不在意、零回应的漠视。对方执念于10年前的片面评判，执意将他视作备选，轻视他的价值，便任由其困在过往的固有认知里。如今的周深早已站上对方遥不可及的高度，根本无需自降身段回应非议。这种不对等的格局差距，就是最通透的降维打击。这也给所有人上了一堂人生必修课。生活和职场中总会遇到一类人，一边肆无忌惮榨取你的价值，享受你的付出，一边高高在上贬低你，否定你。面对这类无底线的烂人烂事，千万不要纠结对错，反复掰扯。他们擅长颠倒黑白，借力炒作，你的每一次回应都是在成全对方的目的。真正聪明的做法是及时止损，收回情绪，把所有精力投入自我提升，默默打磨自身的不可替代性。当你稳步攀升，站上更高的平台，半山腰的所有酸言酸语、偏见诋毁，终将传不到你的耳畔。周深之所以能拥有这般极致稳定的情绪、清醒通透的处事格局、核心底气，是他10年磨一剑的硬核实力。时间回溯到2016年，24岁的周深还只是孤身远赴乌克兰求学的普通留学生，无背景、无资本、无行业资源，孤身闯荡乐坛，举步维艰。为了不打扰宿舍室友休息，盛夏闷热的夜晚，他只能躲在被窝里，大汗淋漓地录制大鱼的 demo 小样。彼时的他极度珍惜每一个来之不易的机会，迫切渴望自己的唱功被行业认可。所以，即便只是一个备选合作名额，即便合作中受尽委屈，得不到对等的名分与尊重，他依旧倾尽心力，全力以赴，默默吞下所有不甘与心酸。10年前的他只能被动接受，隐忍退让，但10年沉淀蜕变，2026年的周深已然成为华语乐坛公认的中坚力量。OST 御用实力派歌手，更是央视各大重磅晚会的常驻嘉宾，是业内口碑、实力、国民度兼备的顶级音乐人。过硬的实力让他拥有了从容处事的底气。就在近期，官方正式官宣定档，周深2026深深全国巡回演唱会常州站将于11月7日、8日在常州奥体中心体育场连开2场。数万人规模的露天体育场巡演，是对歌手唱功、舞台实力、市场号召力的顶级认可。周深的演唱会全程全开麦演唱，2个多小时的舞台，高音、转音稳如 CD， 零划水、零敷衍，搭配顶配舞美、灯光、音响，打造院线级沉浸式视听盛宴。今年上半年，广州、武汉、苏州等站点的巡演早已印证了它的顶级商业价值。门票开售几秒空，常年一票难求，场场座无虚席。无数路人乐迷看完现场后，纷纷给出满分好评，口碑持续出圈。曾经那个躲在被窝里捡漏录歌、无人问津的少年，如今早已站在万人中央，独享数万名观众的欢呼与合唱。这般高度，让他根本无暇，也无需为10年前的旧怨、无端的非议自降身价，与靠就情怀炒作的人撕扯争执。此次常州连开2场巡演，更是官方送给长三角歌迷的重磅福利。安徽、浙江、上海及江苏本地的歌迷无需跨省奔波，无需高价找黄牛抢票，在家门口就能解锁顶级神级现场，大幅节省出行与住宿成本，彻底告别被黄牛宰割的困境。如今的周深早已不需要讨好任何人，不需要向任何人自证实力。他一票难求的巡演热度，让黄牛都忌惮的市场号召力，全民认可的唱功口碑，就是回击所有傲慢与偏见最响亮、最体面的耳光。这便是成年人最高级的复仇：不抱怨，不内耗，不争执，只用绝对的实力登顶，把所有轻视和消耗自己的人彻底隔绝在自己的世界之外。
如果你也曾被人当作备选，真心付出被无视，善意被消耗，一定要牢记8个字：拒绝内耗，实力反击。除却超强的情绪管控能力与硬核实力，周深最令人敬佩的是他深谙人性、通透豁达的处事格局。很多人惋惜他此次沉默吃亏，善意被白嫖，实则不然，这是他读懂了成年人的能量守恒法则。人的真心、温柔、善意都是稀缺且有限的宝贵资产，经不起无底线的消耗与透支。你的善意很贵，理应留给懂得珍惜、双向奔赴的人。10年前，24岁的周深一腔赤诚，毫无保留，倾尽资源与人脉助力他人，默默打磨作品，真诚付出，最终换来的却是10年后的轻视、否定与理所当然的消耗。历经此事，他彻底看清，并非所有人都配得上你的温柔与善良。有些人习惯了索取诚信，居高临下，你万般帮扶，百般包容，在他们眼中也只是理所当然，稍有不如意便会心生挑剔，恶意贬低。如今的周深依旧温柔纯粹，待人真诚，却早已褪去年少的卑微讨好，学会给善良装上锋芒，给温柔设立底线。他不再无底线迁就所有人，不再为了维持表面体面迎合不尊重自己的人。他选择及时止损，收回对烂人烂事的所有情绪与关注，把100%的真诚、顶级的舞台作品、极致的视听体验全部精准交付给一路陪伴、双向奔赴的歌迷。千千万万的声迷跨越风雨，奔赴现场，用真心守护与热烈偏爱回应他的付出。这也是常州演唱会官宣后无数歌迷满心动容的核心原因。这场万人巡演早已不只是一场简单的演出，更是周深用10年实力完成的自我救赎与蜕变自证，是他与歌迷之间独有的双向奔赴、双向治愈。本次常州奥体中心2场万人场次，官方重磅加持，正规审批落地，舞台配置全面升级。现场不仅会演绎《大鱼》等经典出圈曲目，还将首次呈现2026全新实体专辑《反身代词》《中月之际》《星咒》等新歌的舞台首秀，顶配舞美搭配露天万人星海，全开麦的极致唱功，沉浸式的舞台氛围，造就无可替代的顶级现场体验。去过周深演唱会的人都知道，他的舞台永远真诚满分，每一次鞠躬，每一声致谢，每一份专属粉丝福利，都是发自内心的温柔与尊重。这份平等真诚的双向奔赴，远比居高临下的施舍与傲慢更显高级，更有格局。周深的经历也精准照见了普通人生活中的困境。职场中熬夜打磨的成果被他人抢占功劳，人际交往中雪中送炭的帮扶被人遗忘，行业中倾力扶持的新人成名后反踩自己，这些委屈与不甘是无数人的日常。年少时，我们会像曾经的周深一样纠结对错，自我怀疑，陷入内耗，但成熟之后，我们终将明白，善良与真诚从来不是错，错的是毫无底线的付出，不懂止损的包容。真正的成长是学会筛选付出的对象。对于心安理得消耗你、轻视你、贬低你的人，不必辩解，不必纠缠，不必挽留，直接开启静音模式，保持距离，及时止损。你的真心不是无限供应的耗材，你的情绪不必为不值得的人内耗。把所有精力收回自身，专注成长，深耕能力，提升自我，用心走好自己的路，做好自己的事，站上属于自己的人生舞台。当下，江浙沪及周边地区的歌迷早已进入常州演唱会备战状态，提前规划行程，安排住宿，筹备应援，满心期待这场盛大的奔赴。大家只需紧盯周深工作室官方账号及常州文旅官方平台，密切关注票务开售时间、票价档位、官方抢票通道及会员优先购福利。周深巡演门票常年供不应求，竞争极其激烈，提前做好准备，才能不错过这场顶级视听盛宴。可以预想，11月的常州夜空，数万盏蓝色荧光棒汇聚成璀璨星海，全场万人大合唱响彻场馆。舞台上那个历经风雨、温柔且强大的少年，终将被无数偏爱与守护包围，所有过往的委屈与偏见都会被极致的热爱与实力彻底击碎。最后，想对所有偏爱周深、真诚善良的人说，请永远保留骨子里的善良与温柔，
但一定要为这份美好筑牢底线，镀上锋芒。不必为不值得的人自我消耗，不必向带有偏见的人刻意证明。面对恶意诋毁与无端消耗，沉默蓄力，实力翻盘才是最顶级的处事方式。不必深陷泥潭与人撕扯，只管奔赴自己的星辰大海。深耕实力，沉淀自我，稳步前行，终有一天，你会凭借自己的努力站上万众瞩目的舞台，让所有曾经轻视你的人只能远远仰望，望尘莫及。11月7日、8日，常州奥体中心，奔赴蓝色星海，与最好的周深双向奔赴，不见不散。